米娜的太阳能和冰箱已经装车，这些要搬到新土地那边安装好。本期视频是米娜今日内容的最后一部分，让我们继续跟随上集往下看。师傅们正在搭建第3面院墙地基，米娜端着西瓜从家里走出来，给几位师傅放在地上，然后她还得去羊圈里给山羊喂药，这是当地的一种育苗，可以防止羊群生病。育苗是通过口服喂给山羊的，这种方式也是最简单的，它可以不用请兽医过来，自己就能顺利完成。好在米娜家山羊很温顺，一个人就完成了几只羊的育苗注射。有网友在问米娜的娘家人，为什么没有得到娘家人的帮助呢？拍摄者回复米娜有娘家人，但在视频里面很少提及，也许私下他们双方已经见过面了，只是没有用视频记录下来。很多牧民的思维是比较保守的，他们可能不愿意接受拍摄。米娜在羊圈里喂完药回来，她用洗洁剂把手清洗干净，待会才不会有异味。这双手可是她给孩子们烹饪食物的。阿扎达在地毯上面正在跟帕里亚玩耍。为什么小编会说帕里亚是小哈米德呢？因为他实在是和哈米德太像了。米娜刚把手洗干净，一辆货车就来到了新土地这里，他们是过来帮忙安装太阳能板的。师傅的样子看上去很拽，不过拽是不犯法的。他问米娜的太阳能在哪里，米娜回答还没有搬过来，他想使用师傅的货车去牧场把他们的太阳能和小型冰箱一起带到农场这边。师傅说他没有工人帮忙，让米娜去找几个人来一起过去，他只能叫皮亚师傅，剩下的2位工人要继续留下来干活。米娜叫来皮亚师傅，他们现在要去寻找一个阳光充足的地方，待会就把太阳能安装在那里。师傅说这个位置很合适，太阳能可以装在门口，距离帐篷很近，它的蓄电池线不是很长。当然这位安装太阳能的工人也是他之前购买时的老板，所以才会知道米娜家太阳能线的长度。几人商量好了具体位置后，现在就可以去牧场里面了。赤脚大仙哈米德生怕妈妈不带他，鞋子都忘记穿了，牵着母亲的手屁颠屁颠地走向了旁边的牧场。牧场老板刚好在这边，皮亚把门敲开，和对方说明了来意。现在货车要退到牧场里去，待会就可以不用在里面掉头。自从米娜搬离了这边，我们就没有看到过牧场里的状况，甚至于有的人还在说这间牧场就是米娜的房子。不真实的传言可以不用听信，米娜以前都是靠放牧维持生计，她哪里来这么多钱去购买牧场呢？皮亚师傅指挥货车停好位置，然后一起把冰箱给搬出来，还有一台更大的冰箱只能继续寄存在这里。米娜家没有电，无法使用耗电量大的电器。有的朋友在问，不是有电吗？搅拌机确实可以用电，因为师傅们从邻居那边接通了一根。安装太阳能的线和电灯都被米娜全部找到了，他们现在可以返回农场了。几位师傅开着车回去，米娜就和哈米德继续走路，皮亚留在后面锁门，萨米也跟着妈妈一起来了。阿扎达留在家里，他现在的任务就是照顾帕里亚。妈妈也不希望阿扎达能帮自己干活。师傅回到农场里，就把冰箱先搬到了帐篷的角落，这个位置距离皮亚师傅搭建的露台最近。
也许之前皮亚在选择搭建台阶时，就是在为安装太阳能而考虑。师傅跟他的助手说，自己需要一块木板，用来填充在冰箱的底部。这个位置的地面不是很平整，冰箱放上去都是摇摇晃晃的。米娜家之前没有冰箱时，都不敢购买菜回来。天气一旦炎热了，购买的食材就很容易会变质。2位工人一起把冰箱安装好了，然后蓄电池就直接放在上面的。帐篷没有固定点，到时候米娜开关设备也会更加方便。新工人埋头继续在干活，他已经完成了地基的填埋。米娜购买的土地只有一半，大概的形状我们也可以看到。挖好地基的位置就是整块土地的分界线。在这几天之内，米娜会彻底地完成所有院墙的建设。她必须拿到农业机构颁发的证件和图纸，才可以办理贷款去搭建接下来的设施。现在口袋里的积蓄紧张，让米娜材料都不敢多买。哈老板和哥哥也过来了，他正站在旁边看着师傅们干活。小家伙是这块土地的监工，没事干了就下地视察工作。皮亚按照指示为安装师傅搬来2块空心砖，他们要用来固定太阳能板。目前这个位置并不是米娜未来安装太阳能的地方，她搭建好了小屋，会将太阳能转移到屋顶去的。老板的业务繁忙，他在干活时又接到了别人打来的电话，让他过去帮忙安装太阳能。师傅们把支架拿出来，然后固定在空心砖的缝隙里面。待会也许还会用到水泥，不然是无法加固好砖块的。几人一起把支架组装好了，皮亚在旁边也当起了助手，帮助老板把直接扶稳。他现在就可以开始安装加固了。本期视频暂时先到这里，老规矩，小编加更一集，我们下集不见不散。